今天的最后一场比赛是平安银行队对温尼凯亚克队。平安银行目前在积分上排第3，积分10分。温尼凯亚呢，他排名第6，积分15上。 橙色的平安银行队1号球员是来自新加坡的胡宇轩，2号是来自德国的 Savos， 4号是来自澳大利亚的 Jay Braggers，Jay Braggers 也是平安银行队的队长。7号是来自马来西亚的 Asfa， 8号是来自俄罗斯的 Vladimir， 10号是来自英国的 Medvedev， 11号是来自英国的 Rose， 12号是来自丹麦的 Andrea。接下来是白色的威能盖亚队，2号是来自澳大利亚的 Matthew Perry 也是威能盖亚队的队长。3号是来自新加坡的王汉龙，5号是来自新西兰的 Mint Graham， 6号是来自马来西亚的 Wood， 8号是来自中华台北的赵子欣，9号是来自英国的 Jack Playford， 11号是来自丹麦的 Mickey Fredholm， 12号是来自英国的 Alex Lothrop。比赛就要开始了。冲球的是8号，威廉盖亚。哦，还是威廉盖亚拿到了球。
个角球。哦，一个失误。被威廉盖拿去。用脚犯规，威廉盖的球。很好，球被胡宇轩挡下来。又是一个用脚犯规，这已经是这一次今年第2个用脚犯规。裁判判了绿牌，一个警告。这一场比赛，维纳盖亚一定要获胜，才有机会进入前4强。哦，球被封挡下来。一个角球。第2个角球。哦，好球！进球的是在 Clifford 9号，维纳盖亚。一个误跑。
Ball da hinten bringen. Rechts in der Ecke, links da. Ball bringen. Danke.上半场结束时间还有5分钟，现在的比分是1-0，米纳盖亚领先。尼汉获得了一个角球，拍出的是蒙特尔还是康曼？射门的是12号的 Andrea， 尼安亚1，维纳盖亚1，达成平手。一个角球，太可惜了。一个冲撞犯规。哦，挡得好。好球！这球投的也很好，进球的是 Sanford， 德国，也是德国的 UAE 国家队代表。你看，尼安叫了一次暂停。Some water! Some water! Andreas! 维纳盖亚的9号球员 Jack Clayford 来自英国，
他今年19岁，是现役的英国国家队，2016年 U21世界停球锦标赛的冠军，也是2016年的赛会 U21最佳射手，一共射入了28颗球。2017年，也就是今年，在上个星期举行的欧洲停球锦标赛，英国的 U21国家队也获得了冠军。同时，他也是英国利物浦大学地理系的学生。才19岁吗？对，他才19岁。好，比赛重新开始。Normally have to. 他们应该是很小才是在玩这项运 Normally 动。 have to. Hey, One of the so- right and left hand. 都是在小学就开始了。哎，好球！太专业是。哦，就被这个 Clifford 抢到了。这是一次很好的超打。距离上半场结束了好像打到了篮筐。球框。哦，这是一个失误。平安银行捡了个漏。防守空缺了。对对，这 Clifford 这球没有处理好，应该让他先出局算了，应该给对方一个角球。天哪！被挡一下，这是一个角球。哦，6号一个失误，在这个时间做失误，还剩下30秒的时间。今天白色失误有点多。对。All the Chinese. 剩下3秒。上半场比赛结束。Sorry. 优步创立于美国硅谷，以提供极简出行为己任。Uber 是最智慧的出行方式，轻轻一点，车辆即到，随时随地，想用即用。Uber 以极简出行为己任。橙色的平安银行12号 Andrea， 他是来自丹麦，今年才22岁，身高191，体重81公斤。他有10年的打球经验，2011年到现在是
丹麦国家队的成员。2014年世锦赛 U21 亚军，2015年欧锦赛亚军。Andrea 他的工作是一名教师。维纳盖亚的12号 Alex Roper 是来自英国，今年才19岁，身高185，体重82公斤。他有8年的打球经验，是英国的现役 U21 国家队成员，曾经获得了2016年世界锦标赛 U21 组的冠军，2017年欧洲平球锦标赛 U21 组的冠军。这个欧洲锦标赛呢，也就是在上个周末举行的锦标赛。他和9号的 Jack Clifford 是队友，他现在在英国的赫尔大学修运动科学。大学在读了。也是，这边有很多大学生在看。欧洲的运动氛围的话，要国内要好很多。也是，几乎每一个人都有一个自己的专项运动。这个运动呢，会一直陪伴他到大学啦，甚至到社会上工作啦，都还是会再继续练习。这是一个团体性的运动嘛？对。平安银行的8号 Vladimir 是来自俄罗斯。他身高180，体重90公斤，是现役的俄罗斯国家队，有10年的打球经验。他曾经参加过2014年、2016年的世界锦标赛。他也是一个非常强壮的球员。Einmal ein scheiß Wurf, Mann, das ist doch verloren. Hast du meinen lang gesehen? Ja, geht rein. Geil, erstmal lang gemacht, so für die Kamera, erstmal schön legen. Come on, boys. Oh, you have 1 and 15 minutes. We do, we got 1 minute, 15 seconds. You have time. Die Pause ist zu lang. 平安银行的4号队长 Ray Barger， 他是来自澳大利亚，今年30岁。身高180，体重87公斤，是现役的澳大利亚国家队。他有14年的打球经验。他其实是在纽西兰开始打球。2014年，澳大利亚世界平球锦标赛国家队的成员。Weißt du, wer neue beste Freunde sind? Oder links? Any observations, guys? 比赛就要开始了，下半场比赛就要开始了。我们俩要不要赌一下，开球谁先到？我觉得应该是白色的吧。我就赌橙色吧，我平安队。哦，是平安银行队。12。现在有
位置的会比较多，然后年轻人比较多，U A 代表太多了。在3号的这个位置的话，一个球员直接射门。有这个位置好传，看到。他这个对手臂的力量要求很大。对，是，不只是手臂的力量，还有腰部的力量、背肌的力量。一个角球，刚才发生了什么？因为盖亚把那个球挡下来，那现在到这个位置，我想平安银行队的战术应该是慢慢节奏。又一个角球。拿到了球。8号处理的话，他不应该再开球，应该马上把球传。这一次的快攻很容易就被平安银行破坏了。对，球出界了，平安银行的球。空档，很好。3号王汉文，新加坡的国家队代表。现在是平安银行暂时领先1个球。比分是3比2。刚才进球了。大家刚才都在观望，听到一声哨响。对。
漏了一个。哇！今年盖亚的球员被卡在了上半场。现在的比分是5比2，平安银行队领先。时间还剩下4分钟30秒。哦，好球！又是这个 p l a y。现在的比分是5比3。真的不到最后1分钟也不知道哪个队会赢。对，时间还有4分钟左右。有叫人暂停吗？没有。一场比赛可以叫每个队可以叫1次暂停。哦，一支队友能够叫2次的暂停。哦，平安银行叫了一次暂停。Here. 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上个赛段，平安银行有一次是最后一场，大概在6秒的时候进了一个球，反败为胜。2秒的时候，是由队长那个 J Bugger 4号的队长 J Bugger 设计的球。那一场胜仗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他现在在积分榜上排名第3，积分10分。所以不到最后1秒钟，真的不知道会发生什么。哎，对。比赛重新开始。现在明天开亚应该是采取了，应该要采取比较激进式的防守策略。
8号。圈转换。时间还剩下1分30秒。明天大家落后2分。这一次的进攻。这球射中了前方。4号进了球，队长对 Vargas。银行6，维纳卡亚3。这样的进球好像已经是第3个了。对。维纳卡亚看起来还没有配合好，那队友可能还上。平时要多加去磨合和锻炼一下。还没有磨合，又一个失误。比赛结束，平安银行以6比3获胜。感谢大家收看本次比赛，请明天同一时间继续关注赛事。明天由球队。明天由温尼敦球队对卡拉堡，艾维斯瑞克对猫眼电影，平安银行对上汽大卡。第1场比赛是在2点举行，第2场是在3点，第3场是在4点。好，今天的所有比赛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的观看。Rules. Read all about their